贾总拒绝跟贺氏合作了。跟贾总的合作是手环推广至关重要的一步。为了这部剧，贺乔燕前前后后忙了半个多月。我也很抱歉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。本来和贾总好不容易约好上周一上午10点见面，但乔燕因为你爸手术的事取消了会谈。现在乔燕好不容易说动贾总再给我们一次见面的机会，结果又因为你。秦有约，你不觉得你一直在给乔燕制造麻烦吗？我知道你们不是真夫妻，只是合约关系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不用管我怎么知道的。我本来想给你们多演2天戏的时间，但是你现在严重影响到乔燕工作了，我就没有办法坐视不管。就算我们是合约关系，那也是我们的事。别再自欺欺人了，你明知道我和乔燕的关系，我们可是有婚约在身的。他跟我说了，说你们娃娃亲只是戏言而已。这是两个家族的事儿，是不是戏言贺乔燕他说了不算，而且贺氏对于乔燕来说比什么都重要。你觉得你敌得过整个贺氏吗？而且我能帮乔燕打理好贺氏，你行吗？认清现实吧，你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对不起啊。好了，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可以回去。穿成这样自己怎么回去？还想再打一遍次郎吗？大晚上一个人穿成这样，脑子里到底怎么想的？送他吧。你们俩一起来的？我会把他送回家的，走吧，医院。先走了。发生什么事儿吗？我想喝酒。吵架了？没有，就是我做错事情了而已。做错事就去道歉认错，闷着不说什么都解决不了。师兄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吗？就好像老天突然敲了敲我的脑袋，让我明白过来。我以为所拥有的美好不过都是假象而已，12点一到就要收回，物归原主。傻瓜，你就是最美好的，没人能拿走。我不美，也不好，我只会影响他的工作，拖他的后腿。
这俩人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可该不会是被人挖墙脚了吧？我得赶紧给他发消息。